各位菩萨，各位大德，各位同修，现在是分别善恶所起经的第十讲。今见有愚痴无所事之人，皆从故事宿命喜嗜酒所致，如是分明亦可胜酒。酒有36施。人饮酒皆犯36施。我们上一讲讲了这36施，这里呢，佛做一个简短的总结。所现世啊，我们见到有一些人愚痴，没有什么知识文化，也很难给他讲通道理。都是因为这些人过去世就喜欢喝酒造成的结果，今生感得这样的果报。这样的人，我们的确是见过，从小孩子开始，智力就不好，弱智者，我们都表示同情，都想办法。怎么样教他？但是呢，他先天啊，生下来就是这样不好，你很难再给他提高。虽然有不少的人，自愿来帮助这些弱智的儿童，但是呢，还是很难，他很难恢复到正常人，因为先天就是这个样子。也许照顾这些小孩的人呢，他们也不知道为什么。如果他学佛，能够听到这样的经典，他就知道这些孩子啊，过去都是喜欢喝酒的人，犯过种种喝酒的过失。所以佛说啊，因果是这样的分明，所有的人都应该谨慎，不要喝酒，喝酒。有这36种过失，我们看呢，佛总结的多么详细。佛说，如果人喝酒，那么一定会有这36施。因为你即使这一世你喝酒，没有这36种全犯的话，你今生爱喝酒，说明你有爱喝酒的种子，那往昔你也会喝很多。所以。一定要谨慎。我劝各位啊，不管是学佛的还是没有学佛的，都应该坚决的把这个酒断掉。有的人说，如果把烟酒都断绝的话，国家的收入会大大的减少。这是错误的说法，国家的收入从其他的方面一定会增加，因为人。不喝酒，不抽烟，他会花更多的精力在其他做其他事业方面，其他的事业一定做得更好。国家富裕不见得要靠烟酒来发财。佛言：人于世间，喜持杖恐人，以手足加痛于人，喜斗乱别离人。己所不喜，强持于人，从事得五恶，何等五？一者自欺身，亦为人所患毒；二者身为恐怖；三者又树病疾；四者入泰山地狱中，随所作受罪，久久万岁。五者从地狱来出，生为人，多病。身不离杖，今见有多病者，皆故世宿命喜加痛疾之所致也。多病不如强健，如是分明，甚莫加恶于人。佛说，人在世间啊，有些人喜欢拿着棍子、手杖吓唬别人。或者呢，用自己的手和脚
使别人痛苦，也就是打人踢人。我们现在啊，看到有很多的电影、电视连续剧，所谓武打片，武打片里边的双方啊，都有可能是喜欢械斗的人，喜欢武打呀，这样不可能不伤害别人，自己也可能，也不可能不被别人所伤害。那么这样喜欢呢，斗乱别离，就使别人，你把别人打伤了打死了，人家家里的人呢就爱别离了，就受痛苦。自己所不喜欢的会强迫别人接受啊，利用自己的武力。如果是这样的人的话，就会得五种呢祸患。第一种，自欺身，亦为人所患毒。第一种呢，自己折磨自己啊，你这个习武的人，练功夫的人，经常自己会受伤啊，身上经常不断的有伤出现，因为你要锻炼，你要打啊，损坏自身。这样的人天天练习打斗，提高自己打斗的能力，过早的消耗掉自己的能量，到了老来的话浑身是病。中国人有一些人讲究练功夫，那练这个神形兼备啊，里边还有气功，还有调养各方面。有的人呢比较柔和，他虽然练，但是目的不是打架，也不是为了保护自身啊，他只是锻炼身体的一种方法，这个适当的可以。第二种呢，经常啊会害怕，为什么？经常打斗的人，那么就怕别人报复自己，当然担忧。你伤害了别人，你怕别人来报复你；你伤害了别人，影响了别人的家庭幸福，你对自己的家人，妻子儿女，也是处处要维护他们，要小心小心，怕他们受到伤害。所以呢，有各种各样的恐怖，家里边的生意财产又怕别人啊放火烧掉，怕别人设计陷害啊，这个事情啊冤冤相报，很麻烦。第三，会因此而得种种的疾病。第四，死了以后会入到泰山地狱中，久久的受各种各样的罪。第五，从地狱当中出来，做人的话多病，因为你经常把别人打病打痛，你自己当然会多病。而且呢，你喜欢拿棍子打人，那以后你老拿一个棍子，这个棍子不是打人了，因为你走路不痛快啊，你怕摔倒，经常手里边拄杖啊。所以我们有一些人呢，岁数不是很老的时候，手就要拄一根杖，这些人过去很有可能是喜欢打人的人。所以佛说，现在见到有一些人多病，都是因为他们过去世啊就喜欢啊让别人身体受伤不痛快造成的。多病呢不如自己健康，那么这么分明的事情，所以呢要非常谨慎，不要加害于人。因缘果报啊真的是非常分明，
你怎么样对待别人，那今生或者后世，别人就会怎么对待你。你喜欢打别人，以后你就多病或者被别人欺负。那你要是多多的帮助别人，别人也就会多帮助你。虽然大家不相识，可是你有了事情就会有人出来帮忙，因为你以前曾经帮助过别人，帮你的那个人他也不知道为什么，他就是想帮助你。这就是往昔所种的善因，现在所得到的善果，反之就会得恶果。他和你没权没冤没仇，到时候就是要收拾你，讲不出什么道理，你就告到官里，报案，最后说他说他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些在世间法里边很难讲得清楚，在佛法里面讲得很清楚。佛言：人于世间常喜嗔恚不合调，见贤者亦恚，见愚者亦恚之，不别善恶，但欲嗔恚而已。从事得五恶，何等五？一者畏自烧身，二者意自乱意，三者卧起不安隐，或幽会自杀，四者入泰山地狱中，毒痛烤炙数千万岁，五者从泰山地狱中出，生为人，面目长恶，色为黑黄熟。今见有恶色人，皆从故事宿命喜嗔恚所致，面丑恶色，不如端正好色，如是分明，甚莫嗔恚。经常爱生气的人，爱发怒的人，这个面目啊，就会比较狰狞，这是肯定的。因为我们有一个习惯动作，面目上就会有习惯的表情出来。你看那些和善的人呢，他笑的纹就比较多，而喜欢生气的人那个怒的纹就比较多，久而久之这个面目就很难改变了，除非经过长时间的修行以后才会慢慢的改变，也不会说你马上就改变了。所以啊，人家有会看这个面相的，一看呢就能知道你是一种什么性情，是一种什么命运，这个是有证照可以看得出来的。那有的人在世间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爱生气，你怎么一点点小事别人不在意，你就会仇恨不已。那么这样的人呢，见了有贤德的人也要生气，见了不好的人更要生气，见什么人他都会挑毛病，都会找出一大堆理由害自己生气。所以我经常说，这个爱生气的人呢，都是自己要生气。他们往往会说别人气我，他们使我生气。其实啊，你仔细的去思维，使你生气过得不痛快难过的人就是你自己。你仔细分析，你看看是不是你自己。你如果欢喜的话，没有人可以让你生气，是因为你要生气你就找生气的理由，那找各种各样的事情你都可以生气，天气不好了你生气，太阳太热了你还会生气，你因为自然环境你还会生气，因为你是一个喜欢生气的人，所以你找各种理由你要去生气。这样的人呢，愚痴无智，经常是自己害自己。有的人把自己害得好苦啊，一辈子都活得不坦然不痛快，总是处于不高兴之中，最后呢，可能活活把自己气死，自己把自己气死了。
那么嗔恚的人呢，他经常不分善恶啊，只是生气。那么如果是这样的人的话，并不是说你今生倒霉就算了，你还会有五种恶报。第一种，为自烧身，这个烧身不是把火点着了烧自己的身体，而是说你怒火中烧啊，你真的就像拿火点自己一样，天天呢身体发热，像着了火一样啊，因为火冒三丈。第二者，意自乱意，由于生气失去理智，所以心总是乱乱的。第三，白天晚上不论是起来还是睡觉都不安稳，因为心热烦躁。甚至有的人呢，由于忧虑气氛过度受不了，他会自杀。第四，这样的人呢会入泰山地狱中啊，受种种的痛苦考制啊，要经过千万亿岁。第五，从泰山地狱当中出来，身为人，那常常的面目狰狞，不好看，一看这个人凶，啊，别人都离你远一点。或者呢，颜色啊，就是面色非常枯萎，好像是久病缠身的样子，又黑又黄。我们现在见有一些面色长得非常不好的人，那么佛说呀，这都是由于往昔喜欢嗔恚造成的结果。面目丑陋，面色不好看，那么远远的不如那些正常的端正的人啊，面色好的人。因果如此分明，所以说呀，啊，慎莫嗔恚。有人做偈子啊，专门讲呢这个莫生气，写得很好。话语虽然不多啊，就说你不要自己害自己的意思。我们看下文。佛言，人与世间，不孝父母，不敬师长。见他人有孝父母，敬是长老者，常嗔恚之，不喜作善，从事得五恶。何等五？一者常得噩梦，二者为人所憎，三者恶名闻，四者入泰山地狱中考至数千万岁，五者从地狱中来出，生为人必性不昧，为众人所憎。今见有不昧即性为众人所憎者，皆从故事宿命，不孝父母，不敬长老所致也。如是分明，慎莫骄慢，可孝顺敬事长老。佛说，在人世间，有的人呢，不孝父母，不尊敬年老有知识的人，而且看到别人孝顺父母，敬事长辈，他还常常生气啊，自己做的不好，别人做的好还生气，不喜欢做善事啊，这样的人呢就会有五种恶报。第一种，常常做噩梦啊，梦是检验一个人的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因为那个时候啊基本上就没有理智啊，也不能控制自己，所以那个梦的境界出来以后啊，可以检验你是否有修行，修行到一种什么程度。修行之前可能不好的梦比较多，修行以后渐渐的呢，好的梦会多起来，不好的梦会减少。
再往下修，好梦也慢慢的减少，基本上呢没有什么梦。如果没有梦，这个人呢睡得安稳，休息得好，第二天呢精神焕发。所以呢，噩梦当然不如善梦，善梦呢不如没有梦。中国人讲啊，智人无梦，修行好的人应该呢是没有梦。第二呢，被人所憎恨，因为你不孝顺，不敬奉师长，所以别人呢也不会尊敬你，还会恨你。第三呢，恶名远扬。第四，这样的人也会入到地狱当中啊，受罪千万年。第五，这样的人从地狱当中出来，生为人的时候啊，必性不昧啊，那个顽劣的本性啊，还不能有所改善，恶报还会继续随身，还会继续被人所不喜欢。所以佛说，现在我们看到有一些人呢，性子特别急躁，不能够和大家相融，经常啊，不知道为什么大家都恨他。凡是这样的人都是往昔宿世就不孝父母，不敬事长老，这样的原因造成的，这个因果这样的分明啊。所以说慎莫骄慢啊，这样的人爱生气骄慢，嘴里面说出来的话呢显得很狂妄，应该做人呢孝顺，孝顺父母，敬事长老，对老人不管有修行没有修行，有德没有德都要恭敬，因为是岁数大的人，我们对他要表示尊敬。这样的话呢，给自己种下福田，给自己修得福报，来世呢你就有好果，就会得好报啊，因果啊不会有差，好事就得好报，恶事呢就得恶报，非常的分明。那我们做家长的自己要做好，然后教小孩子也要对爷爷奶奶姥姥姥爷邻居周围的人都要恭敬有礼貌。那么父母做出好样子，等你老了的时候，孩子也会懂得孝顺你，否则的话你现在不孝顺父母，不敬师师长，以后孩子大了对你也不孝顺，这个恶报呢还会落到你的身上。好，这一讲我们先到这里，谢谢各位，阿弥陀佛。